要祝大家七夕情人节快乐 ，Forever Love，Forever Love。听完王力宏留着小胡子，手拿玫瑰花，深情清唱招牌成名曲《Forever Love》，要祝福大家情人节快乐 ，Forever Love。我只想，太想。王力宏在七夕当天抛出了清唱影片，没想到在影片最后却是精心安排了小惊喜，让网友看了都超开心。我只想，太想了。只见天王在闻了玫瑰花之后，故意将双眼向上吊，还故意假装昏倒，朝地板一倒，模样相当逗趣，让许多网友都直呼天王实在是太可爱了。王力宏和老婆李金蕾结婚五年，生了两个可爱的女儿之后，重心就都放在家庭。如今再次现身，在七夕自拍搞笑影片，不但再次展露美好歌喉，还秀出自己逗趣的幽默感，让人相当期待天王再次撼动歌坛。Forever love, forever love, 我只想，太想了。记者林淑芳台北报道。